我现在现场给你演示一下，我这个材料实际厚度0.95的，我先固定基底。焊接的时候，要让这个物针呢离材料的这个距离一定要近。一般焊接的时候，这个物针离材料的这个距离大概就是0.78个毫米左右，不要太远。焊这种直角的话，外直角尽量不要侧着烧，因为如果说你从焊枪是这个角度去烧，板材的另一侧就很容易有这个黑印子。焊接的时候可以让这个焊枪这个口对着这条焊道，这样氩气流出来的时候呢，这个对两侧，就是所谓你这焊道的两侧板材保护呢就比较好一点，就不会有这个两侧都有黑边。现在我们试一下。这个就是点完的效果。像这一侧呢，现在你轻微的能看到有一点点黑印，但是这个黑印用手指一擦就可以擦得掉，这个影响就不大。一擦就没有了这个黑印，这个焊点就很白。